這就是我們今天的主角，来自李寧的韋德之道12，碳核心中底 ，GCU 外底，针织和人造革组合而成的鞋面，在配置上就是比较常規的李宁高端鞋款的配置，没什么特別的。重量控制依舊是李寧的強項，單支42碼的重量不到330克，上腳之後的實際體感重量也特別輕質，完全不會成為我們在球場上的負擔。而至於它的實戰體驗究竟是不是有網上說的那麼強呢？那接下來就跟着當子的節奏，一起來深度了解一下這一雙李寧在25年的旗艦鞋款韋德之道12。本期視頻由您的點讚贊助播出。首先，在腳型適配方面，韋德之道12用了一個正常略微偏寬的鞋楦，而且它前掌的鞋面材質有着不錯的延展性，外側也沒有做硬質板材的包圍加固，所以它對於腳型的包容度非常廣。即使你是寬腳，穿這一雙鞋應該也不會有夾腳之類的問題出現。但是對於窄腳的兄弟們來說，可能就沒有那麼友好了。偏寬的鞋楦加上不算靠前的第一對鞋帶孔，窄腳的兄弟們可能不會喜歡它給到你的包裹感受。它的包裹感受會跟 GT Cut 3比較相似，舒適度非常高。但是如果你想要的是那種特別緊緻的包裹體驗，那它可能並不能滿足你。當然，它的鎖定完全沒有問題，即使你是窄腳，在穿這一雙鞋的時候，也不會碰到雙腳在鞋內大幅度的位移，或者是頂腳趾掉跟之類的鎖定方面的問題。但是有一說一它的鞋面強度並不是特別出色，偏軟的鞋面加上前掌沒有任何硬質材料的加固，都讓它在這一方面稍顯遜色。在防守受到對抗，或者是在做一些側向急停動作的時候，你能感覺到它的鞋面會有那麼一點點兜不住腳。雖然足以應對高強度的實戰，但是對於這個價位段的籃球鞋來說，在側向支撐方面的表現真的算不上特別優秀。而至於它的中底，說實話這一雙鞋在我上腳之後的第一感覺，並不是它有出色的舒適度，或者是其他腳感之類的東西，而是作為一雙帶有前插碳板的籃球鞋，它居然完全沒有一點點絆腳的感覺。一上腳，它的中底彎折就非常輕鬆，不管是在做變向還是做交叉步動作的時候，它的中底都能很好的貼合住我們的雙腳。確實這讓它的駕馭難度變得非常低，也能給到我們更好的鞋腳一體性。這一雙鞋我敢說不管是誰都可以輕鬆駕馭，想穿它打球幾乎沒有門檻。但是這也同樣帶來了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它的前插板材沒有辦法提供給我們在運動表現方面的加成。李寧引以為傲的碳核心在這一雙鞋身上可以說是形同虛設，它的中底碳板在我們發力蹬地的時候完全無法給到我們任何明顯的推進，而造成這種情況的最主要原因就是它的中底調教有點過於軟了。中底的重心控制的還算不錯，算是一个正常团队鞋款的高度，场地感表现平平。而它的中底泵虽然调教偏软，但是反应性并不差，而这就完全得益于它碳核心的结构了。在我们发力蹬地的时候，你能明显感觉到我们踩穿了它上层的泵，脚直接踩在了夹在中间的碳板上面，而在踩到了碳板那一层之後，就不會再往下陷了，因此反應性不至於太糟糕。確實會有一點點輕微的泄力感，但是不會特別明顯。如果你想要的是那種腳底下極致的響應速度，那它一定不會是你的菜。而偏軟的中底調教，大家一定會比較擔心它會不會在穩定性或者是緩震方面有什麼問題。在這兩個方面它的表現都是非常不錯的，而這都得益於它後跟兩側的這兩塊柔性碳板。雖然硬度不高，但是能在一定程度上限制住後跟緩震材料的形變。因為這兩塊柔性碳板的加入後跟的緩震極限明顯得到了提升。我190斤的體重，在單純使用腳後跟着地時，也幾乎沒有震腳的感覺。對於緩震有比較高需求的兄弟們，也可以放心選擇。而這兩塊碳板起到的更大的一個作用，是提升了整一雙鞋的後跟穩定。雖然它的中底有着非常大的彈性，但是在實戰的過程中並不會有後跟不穩定的感覺，也不會有因為中底彈性過大而出現的那種多餘的彈跳。再加上它本就比較寬大的外底造型，穩定性表現非常棒，在實戰的過程中腳底下非常安心，完全不會有不穩定的感覺。當然它的中底抗扭也同樣表現出色，畢竟是一雙擁有全掌碳板的籃球鞋嘛，不管做什麼動作，它的整體姿態都能很好的保持住。
度不會出現誇張的形變。而至於它的跑跳體驗，我只能說，中底過渡挺出色的，在正常跑動的時候，中底的過渡非常絲滑，力傳導也特別順。在蓄力起跳的時候，從後掌過渡到前掌也不會有任何斷層的感覺。但同時，它的中底碳板也不能給到我們明顯的推進感或者是力反饋，對於運動表現沒有任何的加成效果。如果你想要明顯的跑跳加成，顯然它是沒有办法滿足你的需求的。而它身上最讓我滿意的一個地方就是它的抓地 ，GCU 的抓地依舊出色，并且在有灰尘的场地上面，它也能給到我們不錯的止滑，不管往哪個方向移動都不會出現多餘的滑動。但是耐磨的話就不用多想了，它的外地紋路還是挺細的，而且畢竟它的價格就擺在這，我相信應該也不會有太多人選擇它去打外傷吧。韋德之道12亞狼球鞋主觀評級 A 級，這就是一雙非常全面、沒有明顯短板的優秀團隊鞋，而且它的舒適度真的非常非常高，不管打什麼位置，不管什麼打法，都可以去選擇它，也都能在它身上得到不錯的穿着體驗。但是我想說全面和均衡的籃球鞋永遠都不值得大家花這麼多錢去購買。它給到我的穿着體驗像极了加強版的閃擊時代，跟閃擊時一樣，它有着出色的舒適度、優秀的抓地，各方面的性能也都還不錯。但是相比閃擊时，它有着更为出色的缓震极限，而且不管是强度还是中底，它的衰減都會更慢。除此之外，它们之間的區別真的不是特別大。想要全面，想要均衡，我們可能需要花個300-400就能得到非常不錯的體驗。李寧自家就有不少的選擇，像是御帥像是利刃都非常棒。那這多花的1倍甚至是更多的錢換來的，可能只是一些紙面上的性能提升。你覺得這值得嗎？當然如果這一雙鞋將來的價格能夠降到600-700左右，那到那個時候，你想要買一雙比較全面的籃球鞋，沒有別的選擇，韋德之道12就是唯一正解。OK， 這就是本期視頻的全部內容了。再次感謝大家觀看本期的亞狼球鞋，那我們下期視頻再見，大家有空來做 ，Peace。